那我们刚刚讲到李嘉彤的一篇文章那引起我为什么要写接下来的这2篇文章的原因那各位不晓得有没有看过李嘉彤的这篇文章那基本上呢，他在讲一件事情，就是他看了大陆的几本书，是有关电磁学的书，然后他发现大陆的学者所写的电磁学的书呢，已经到了非常深入详细的地步。他非常感叹，他觉得说，为什么我们台湾的学者很少人研究电磁学？为什么我们台湾的学者很少人可以写出这样的书？几乎没有。为什么台湾研究电磁学领域的学者会这么少？那这一点呢，就引起我的一个想法。这个想法是什么呢？其实是一大堆想法。因为我对李嘉彤，其实他是我们资讯领域的开山始祖，台湾资讯领域的开山始祖就是李嘉彤先生。他的论文非常多，他是演算法的学者，专门研究演算法的学者。OK， 那他会做出这样的感叹，其实他已经退休了，他70几岁，他已经退休了。我说过，他是台湾社会的良心，是非常值得尊敬的一个学者。但是他所讲的这件事情呢，我要告诉他，我知道原因。我知道原因，为什么台湾这么少人进行电磁学的研究？我知道原因，而且我要说给他听。那我要说给他听，为什么台湾明明所有的产业集中在电子资讯产业上面，光是电子资讯产业就占掉我们国民生产毛额的50%。各位想想，电子资讯产业占掉我们国民生产毛额的50%，这个数据呢，我没有很明确，但是我记得我在某个地方看过。OK， 如果这个数据是正确的，好，那在我们这样的资讯产业挺强的国家，为什么我们没有人研究电磁学？很少人研究电磁学，为什么？那很少人研究电磁学，当然我们的电磁学实力就会差。学术界少人研究电磁学，产业界又对电磁学呢，一向都不是我们的专长。学术界不做，产业界又不专长，那么电磁学起不来。电磁学起不来有什么影响？我们的手机通讯做不好，我们的手机通讯模组全部都是要外买。当然有少数几家公司在做，但是我们绝大部分在电磁学的技术能力上面要仰赖国外。好，那既然我们资讯产业这么强，电磁学对我们这么重要，为什么没有人研究？我要开始指出一点，李嘉彤这一代的学者，正好就是造成台湾产业为什么没人研究电磁学的最根本原因。为什么？当然不是只有李嘉彤一个人是根源，但是台湾资讯产业在还没有资讯产业的时候，全国大概只有1、2个资讯系，那时候李嘉彤就是这个资讯系的系主任。那时候全国大概也只有1个跟资讯有关的研究所，那时候李嘉彤就是这个研究所的所长。所以后来李嘉彤的桃李满天下，所有资讯领域的学者几乎都是从他那边出来的。他研究演算法。那研究演算法有什么特色呢？这边有一个很简单的特色，演算法是一个超级论文导向型的学术领域。
在我们资讯领域里面，演算法的论文数量，台湾最会写的就是演算法的论文。好，那太多的台湾学者都投入到了演算法的研究里面，但是这里就有一个问题。为什么他们都要投入演算法的研究，而且进去之后就很少再出来？为什么 ？OK， 请各位呢看着我，请你看着我，把荧幕关掉好了，荧幕关掉，请你看着。好，为什么电磁学没人研究？为什么演算法那么多人研究？好，这里点到了一个问题，原因是什么呢？原因是我们现在大家几乎都只做可以发表论文的研究，演算法是最容易发表论文的，电磁学是最不容易发表论文。所以当然那个地方没有人研究，因为我们的所有学术界的人都在做可以发表论文的研究。为什么他们要做可以发表论文的研究呢？有同学说到可以赚钱 ，no， 赚不了钱哦，而且我告诉你还会赔钱哦。第一个，博士生为什么要做这方面的研究呢？因为他不做不能毕业。OK， 简单嘛，他不做，他没有投稿论文。他没有那几篇论文，他就毕不了业。那像我们这样子年轻的学者，为什么不做这方面的研究呢？很简单，因为如果我做电磁学的研究，那我就死定了，我根本就没有办法升等。虽然我现在也是死定了，因为我根本就不做研究。好，我只写程式。各位同学应该很多人都知道，我几乎只写程式，我很少写论文。我每次写论文呢，都是被迫的。被谁强迫呢？譬如说被我的同学，他狂抠猛抠，就一定要我跟他写论文。我知道跟他写论文，不然的话，我其实一点都不爱写论文啊。我喜欢写程式啊。但是写程式呢，就出不了论文。出不了论文，很简单，你就不会升等。所以我来金门技术学院7年了，我从来没有提过升等，我从来也没有去想过。其实说没有想过是骗人的，但是偶尔想到，但是我会觉得说，偶尔想到，但是我会觉得说，我干嘛为了要升等而去勉强自己去做自己不想做的事？我在金门大学活得好得很啊，我不虞匮乏，我只为了要那个升等啊。我只为了要升等加薪，然后发表论文，然后得到一些薪资上面的补偿吗？然后变成大学者又怎么样呢？不怎么样，这不是我的人生目标。各位看我现在在搞的事情，你就知道那绝对不是我的人生目标，不然我不会弄个什么网络民主军的东西出来，那绝对不是我的人生目标。我觉得有太多的事情等着我们去做，我们应该要去做，但是没有人去做。那当我们被导向，全部的人都以论文为导向，都去写论文的时候，有没有影响？对我们绝对有影响。就我刚刚所说的，对不对？因为你升不了等，升不了等，你没有办法从助理教授变副教授，没有办法再从副教授变成教授。然后，甚至你没有办法从教授变成院长、变成校长，或者是变成教育部长之类的。好，随便。好，那大家都想要往上爬，有谁像我一样往下爬呢？或者是往旁边爬呢？很少吧，很少。我觉得很少。有，还真的有。太多人厌倦了这样子的一个体系，他们觉得写论文根本就是一种折磨，他们根本就不喜欢写论文，但是他们还是去写了，为什么？对，
大家没办法克制那种想要更好的那种，没办法，人总是还会受到这种吸引，所以大家没办法不要。但是呢，一想到写论文，又觉得很难过，那不是他的专长，太多不是他们的专长的东西，也不是我的专长。我觉得写论文对我来讲，只有在博士班的时候，我真的勉强自己写。但是从此之后，我知道一件事情，写程式才是我的兴趣，写论文不是。OK。所以呢，不只是电磁学，在电脑产业里面有很多重要的东西，像各位很多人，你未来会修到一个叫做作业系统的东西，各位很多人，你未来会修到像计算机结构这样的课程。但是我要告诉你们，你们即使修了作业系统，即使修了计算机结构，我要告诉你们，绝大部分，你们应该到最后你不知道怎么写作业系统。绝大部分你们应该到最后你们不知道怎么做一颗 CPU， 虽然你们修了计算机结构。为什么？因为你们会拿着一大堆跟枕头一样厚的书，那种书呢是写给博士生看，从原文的书，有些老师指定原文，有些老师会指定有中译本。不管你看原文还是中译本，你都会觉得它很难。然后呢，你不知道它到底在讲什么。然后你念完了之后呢，你对作业系统会觉得好抽象。我到底在念什么？到底什么是作业系统？我花了一学期，到底在做什么？不知道。作业系统的经典是一本恐龙封面的，所以我们叫恐龙书。OK， 各位知道，在资讯领域，只要封面是恐龙的，都很可怕。为什么？那是有意涵的。连那个作者自己都觉得很难，这门领域实在是太难了。难到什么程度呢？它是一个巨大的怪兽库斯拉，所以才会用恐龙当封面。OK， 好，那你念完了又如何？就算你念到博士班，有谁台湾念到博士班，谁去自己写一个作业系统？很少了，我们只看到芬兰的一个小伙子，Linus Torvalds， 在他大3的时候就开始写一个作业系统，现在他所写出来的 Linux， 全世界的人都在用。Google 的 Android 就是架构在 Linux 之上，然后呢，把现在你看到的这个微软作业系统打得乱七八糟 ，Android 已经变成全世界最强的作业系统。虽然在桌上型还不是，但是在手机上面它是绝对是最强的作业系统。芬兰的这个小伙子 Linus Torvalds 现在年纪已经跟我一样，当初他在大3的时候做了这件事情，他影响了全世界，他是我的偶像。OK，Torvalds 是我的偶像，我想要做像他那样的事情，我不要做写论文的事情，可以吗？可不可以？我不知道。我还告诉你，我真的在写。OK， 我还写了一本书叫《系统程式》，旗标出版的。封面是恐龙吗？封面我不再用恐龙，因为可是很多都是恐龙，真的，太酷了。因为封面呢，根本不是我设计的，我无法控制，那是旗标设计的。它封面就是一堆圈。好，你可以上博客来搜寻一下我的名字，你会找到那本书。那我为什么写那本书？很简单，我觉得系统程式是我们台湾产业界最重要的一门课，至少在资讯领域，它是最重要的一门课。但是
我们在用的书是什么书呢？是一个叫做 Leland Beck 这个人所写的原文书。这本原文书呢，被翻译成中文，还有好几个版本。而且非常非常神奇的一件事情出现了。什么神奇的事情出现呢？这本原文书在我念大学的时候，我用的就是这一本。好，我念大学几年啊？我民国77年入大学。好，民国77年入大学，现在民国100年。好，那我78年修系统程式，现在民国100年，22年来，这本书呢几乎没有改版，其实它小小的改版，非常非常小的改版，从第1版、第2版变第3版 ，OK， 但是呢内容几乎都没有变，内容有一点点非常小的变动，但是几乎都没有变。它从20几年前用到现在，我们还在用它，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没有人要花那么多时间去写这样一本书啊。那为什么我们不去写书呢？因为写这种书吃力不讨好啊。我告诉你，我写完这本书之后，我给齐标之后，我就住院。我就住院了。齐标的黄兴伟和我之前来找我的编辑，他们2个带着水果来看我，到哪里呢？到龙总。好，我住院住在龙总。OK， 太难写了，我终于知道为什么没有人要写这种书，但是我已经写了。你喜欢会住院的啊，还好这本书有出了啊，但是我要说的一件事情，不是说这本书到底写得好或者是不好，我真的花很多力气写，但是我的程度有限。各位知道吗？在产业界对这个领域比我强的人多的是，但是在学术界对这个领域比我强的人，当然也不会太少，但是他们全部都不敢跳出来写一本新的。就算他跳出来写一本新的，写出来的书呢也很薄，也没有多少资料。我写的那本书，我参考了至少30本以上的书，我花了多少力气？我为什么要做这样的一件事情？因为我觉得贝壳的那一本书根本早就过期了。我们在用一本22年前我大学的时候我就在念的书。为什么？那本书22年前是经典，为什么它是经典呢？因为它从来不做实务。因为我们现在这台电脑实在是太复杂了，这台电脑多复杂，复杂到任何人都很不敢去碰这台电脑的最基础的那个东西，所以没有人敢写，我也不敢。所以我写书的时候，我也采用了一个捷径。我学贝壳，我就学那个经典作者贝壳的做法。他用了一个假想的 CPU， 我也自己创造了一个全新假想的 CPU。但是呢，我的能力不见得那么强，我没有办法真正做出那颗 CPU， 而且要花多少钱啊？所以我怎么做？很简单。我把那颗 CPU 的指令集定出来之后呢，我写了一个虚拟机。写软体是我的专长，做硬体不是我的专长。所以我写了一个虚拟机，这个虚拟机各位知道，像 Java 就是个虚拟机 ，OK。那我写了这样一个虚拟机来解读那种 CPU 的程式，所以我可以跑它。然后我开始写它的主义器。我写它的主义器，把一堆组合语言变成2进位。我写它的编译器，然后呢，把一个很像 C 语言的东西变成组合语言。这一段花了很多力气，我完全是摸索出来的。为什么产业界的人不跳出来写一本？
他们的高手没空，他们高手很忙，忙着要做产业上面的事情，他怎么有力气来写一本这种书？好，那为什么学术界又不写？很简单，因为大家要去写论文，所以没时间写，会的人也不多。那最后就来了，那一旦我们正在教系统程式这门课的时候，你会发现你无书可用。我第一次教，我真的就觉得我无书可用，所以我才会觉得我应该要写一本，结果我没写，你知道吗？因为我太忙了，没写。然后呢，但是我写了一份目录，放在网络上，然后奇妙的编辑看到说，打电话过来，老师，你要不要把这本书写出来，我们帮你出版？所以我就答应他，结果花了整整半年的时间在写。回给奇标之后，他又花了半年才跟我联络，我再花了2、3个月修改。终于把这本书写完。各位，未来你上系统程式的时候，可能就会用到这本书，因为我不能再用贝壳的书了，因为那本书我教不下去，就只是这样而已。好，所以我们刚刚讲了很多，问题在哪里？问题在于我们论文导向的体制。会造成很多奇怪的结果，这些奇怪的结果放在各位身上完全不适用。好，那为什么完全不适用呢？我说一件事，我写了这篇文章和另外一篇文章之后呢，有个网络上的人，他写文章去回应我的文章 ，OK？ 那这个网络上的人呢？我很惊讶，他是 MIT 麻省理工学院多媒体实验室的博士班学生。MIT 麻省理工学院多媒体实验室的博士班学生，他回应我，然后他说，其实做研究、做论文跟写程式，他觉得其实是可以相辅相成的。那他觉得这件事情在 MIT 的多媒体实验室，他们很多老师程式能力又强，论文又写得好。OK， 我不否认，我绝对承认 MIT 的多媒体实验室很多老师程式能力又强，论文又写得好。但是我没那么厉害。拿那种标准，我达不到。台湾有多少人能达到那个标准？我觉得太难。好，那他是一个 MIT 多媒体实验室的博士班学生。各位知道吗？这种人全台湾找不到几个，他是全台湾最顶尖、最优秀的学生了，所以他才有办法去 MIT 多媒体实验室。去做那些事情，然后去跟那些大师学习。然后呢，有一个非常大的反差出现。这个反差是什么？我告诉各位，很简单。各位知道我们现在的高中升大学的比例是多少？有没有人知道？我不知道有没有破100%了哦，这点我不知道，但是我知道至少有90%了，对吧？我们高中升大学的比例有90%了，会出多少个去 MIT 多媒体实验室做博士研究的人啊？这个比例落差是如此之大，你怎么去克服？我如果把 MIT 多媒体实验室讲的那一套全部拿过来教给你们，你们有人听得懂吗？好，这是什么问题？市场落差，落差太大了。我用 MIT 多媒体实验室的博士班学生的角度去要求我们现在金门大学的学生，而且还是大学部，1年级、2年级、3年级，
你觉得这样子通吗？你觉得我们就算把 MIT 多媒体实验室的创办人 Melvin Minsky 把他请过来这边讲，有人会听得懂吗 ？OK， 那么思想已经怪异到一个程度了，我都无法理解，你们又怎么理解？所以我们的市场有很大的落差。什么市场？我们想教的，谁想教的呢？学校老师真的会教的那些东西，他真的能教的那些东西，跟各位所想要学的东西落差太大了。这在我看来根本就无法接上啊！这也是为什么黄广志校长的课没有人去选的原因啊，是不是呢？黄广志校长这么有名的学者来我们金门大学开课，结果小猫2、3只，这是一个市场问题，根本跟学术成就无关啊！各位觉得如何？所以，我看了之后，我不得不跳出来。我们学术界到底是怎么回事？我们的大学到底是怎么回事？各位到底在学什么？各位到底想学什么？我们又能教各位什么呢？我看到各位想学的是动画设计，虽然我不会动画，我去学了。我很努力的去学，我来教各位。但是，我发现一个现象，虽然我这么努力的学，我有瓶颈，我上不去。我的美术天分有限，我是写程式的人，我不是做动画的人。我能教各位美术吗？但是各位给我的反应出奇的好，让我有信心教下去。我多么希望能有一个专门教动画的人来我们这里，但是没有。抱歉。好，所以这个文章请各位自己看。我讲不下去，我要休息一下。好，那所以请各位呢，先让我休息一下。好，那请帮我。